我们都知道，在 NBA 选秀中，很多新秀们都会在选秀时被赋予他们自己的模板。如果一个新秀的模板能够是詹姆斯杜兰特这种大牌球员，那么这位新秀一定是被寄予了非常高的希望。但是在联盟中还没有几个球员能够在选秀时以乔丹作为自己的模板。不过 OJ 梅奥就是个例外。当年 OJ 梅奥的选秀模板竟然就是迈克尔乔丹。但是2008年进入联盟的 OJ 梅奥现在却在联盟看不到他的身影。他到底去了哪里？又是什么致使 OJ 梅奥迅速陨落？在2008年选秀的时候， OJ 梅奥以首轮第三顺位的位置被森林狼选中，此后被送往灰熊。在选秀的时候，官方给出的 OJ 梅奥模板是乔丹或科比，而且他的选秀位置和乔丹一样，都是第三顺位。如此接近的数据让很多人都以为21世纪的乔丹要降临 NBA 了。而虽然刚被选中就遭到交易，来到灰熊的梅奥依然是被作为舰队核心培养的，毕竟是顶着篮球上帝的模板来到 NBA 的人，灰熊怎敢怠慢？第一年梅奥已表现得非常好，场均砍 18.5 分，并首发82场。他与鲁迪盖伊的组合仿佛让联盟重新又看到了乔丹与皮蓬。在联盟垫底多年的灰熊也从这两位年轻人身上看到了希望。但是好景不长，由于梅奥的发挥很不稳定，灰熊又在后来连续引进了亨利和托尼·艾伦两位悍将。而由于二号位上的竞争激烈，梅奥在此后渐失去了首发地位。日渐消沉的梅奥开始吸毒，并因为服用违禁药物被联盟短暂禁赛。此后灰熊也放弃了梅奥，而被灰熊放弃以后没有开始了自己的流浪之旅。虽然偶尔有不错的发挥，但是他彻底成为了联盟中的流浪汉。而且梅奥还曾经在自己家楼梯上摔断过腿，这都使得梅奥的职业生涯愈发灰暗。最终在2016年 OJ 梅奥因为违反了联盟的禁毒协议被禁赛两年，他也彻底消失在了人们的视野中。作为曾经顶着模板乔丹进入联盟的天才， OJ 梅奥的陨落让很多人都感到惊奇。毕竟很多人都没想到这个年轻人的心理竟然如此不好，需要借助于毒品才能安定自己。所以 OJ 梅奥的陨落也是无可奈何的事，毕竟沾上了毒品的球员难有好下场，而他一下子被联盟停赛了两年，恐怕即使复出梅奥的状态也难以支持 NBA 高强度的比赛，他的职业生涯恐怕就此到头了。